你知道吗？把酸枣仁塞入猪心中，没想到作用这么厉害，它的价值相信很多人都不知道。这可是我们邻居99岁的老爷爷从宫里保留下来的方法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，一圈3连求关注。一颗新鲜的猪心，我们用擀面杖给它敲一敲，传说更有助于释放猪心的精华。5块钱一颗的猪心，我们先给它撒上1勺食盐，然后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没过猪心即可。有条件的先给它浸泡上1夜，拔出里面的血水，然后用流动的清水冲洗出里面的血块，这些都是腥味的主要来源，所以一定要认真的清洗干净。洗好之后，准备上适量的酸枣仁，直接塞入猪心中，用手指戳一戳，尽量的塞满一些，像视频中这样给它处理完毕。直接放入一个大一点的砂锅或者是铸铁锅中，倒入1500毫升的清水，水要一次性的加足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开最小火，慢炖上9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不用焖锅，直接打开盖子，经过小火慢炖，彻底的释放出了猪心还有酸枣仁的营养，使二者相互融合在一起。猪心取出来，晾至不烫手，直接切成薄片，每次不用食用太多，剩下的可以保存起来，每次只需要2-3片装入碗中，调味只需要加入1小勺的盐巴，然后再浇上精心熬制的汤汁，这个一定要趁热食用，这可是老一辈传统的做法，感冒咳嗽睡不着，那你一定要喝这碗汤，有意想不到的效果哦，我们下期见。